他相遇不知的感觉。刚才在参赛过程中，好像看到钱进跟孔老师感情很好，就会一直讨论问题呀、啊、什么的。医师很那个老师很厉害，所以他会给我进行一些指导还有教诲，那我觉得获益良多，也觉得跟这么厉害的人同台竞技是荣幸啊。哇，这田径真的是后起之秀，真的太厉害了。我如果今天能够被淘汰，真的是我的荣幸。那我觉得彼此都是荣幸，真的，我真的强，我只能说是我是 A minus， 他们是 A plus 的。啊，所以刚刚聊得很开心，我们每题都会进行一些讨论。然后看看谁对谁错，我觉得这个比较倒是蛮有趣，就比较不会晾在旁边的感觉，有参与到比赛。那如果两位等一下，因为下一场我们就进行更刺激的那种 PK 啊，或什么什么的、啊。如果两位在场上遇到的话，会希望不要，当然会侠者相逢勇者胜啊。啊是，一定不会客气啊。对，我输的原因绝对是我的原因，绝对不是因为我的失误，因为是我真的输给他，真的。哦，这太客气了。要是我输的话，因为各种因素，我就输面比较大。那问一下老师，刚才有问过前进，就是这次我们再来参赛啊，有没有做什么事先的准备？我根本不知道我被选到了，我连跟前进一样，所以我就懵懵懂懂就来，所以我对很多一起比赛的人做考古题做得这么用功，我很敬佩他们。那老师，如果这次拿到10万块的奖金的话，有想到说怎么用吗？我这个第一次来，我觉得我录完两集，我觉得我还有可能录完两集。我今天录完两集，我觉得一点可能都没有。好，假设我能得了这个if了，那我觉得我还是跟第一集一样，我要捐给我们的刘一峰神父。哦，